我想请你帮我搞垮张书恒。你知道的，我带书恒这么多年，要我亲手毁了他，我做不出来的。你看了这么久我的笑话，也应该付点门票钱了。是我对不住你，但是你的要求，我做不到。 苏丽，真的很对不起。我本来以为张书恒他就贪心想玩玩而已。对不起，我就可以原谅你是吧？你做出点实际行动来。答应好的，好聚好散。为什么还要赶尽杀绝？你还答应过不背叛我了，结果呢？是。 是我出轨了，可你这样没完没了的搞下去，有意思吗？我以为找个人恋爱是为了遮风挡雨，没想到最后的风雨都是对方带来的。你到底想要怎么样才肯罢休？ 苏黎，别太过分。你要是帮我憋急了，指不定我会干出什么事儿来。去，跟李总说清楚，这都是你一手操作的。我逼你怎么了？你这个孬种，懦夫，一直靠我养，靠我给你工作，没了我你什么都不是。狗还知道朝着主人摇尾巴呢，你却只知道对着我叫。 你给我闭嘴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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